嘿，Hello，我是诗宁，今天要玩的是橘子的寄拍。这款的质地是他寄给我几盒里面最好的一个，很厚实，但是戳起来不累，就是那种滑滑嫩嫩的。我跟你们说，就在我去见小学老师的那一天，中午刚刚从地铁站出来，然后就碰到有一个人来跟我搭话，是个女生，上来先说我的纱纱裙很好看，反正夸了一遍穿搭，又夸了一遍身材，之后她才说明了她自己是一个做彩妆和模特的创业者，自己开了一个工作室，就在那个地铁站附近，问我有没有兴趣到那边当模特，然后参加那边的沙龙啊什么活动。她说下周六有一个废土风的一个活动，估计就是模特都会穿成废土风吧。其实我还是蛮懵的，但是他一直都在夸，说什么我就是妥妥的模特身材，然后我被他夸开心了，就加微信了。加了之后他就特别热情，一直在那边说什么哎呀下周六给你发邀请函，有空就来哈什么的。但我估计我也不会去，哈哈，因为我经常有各种的事情，但是我还是友好的回复了。咱们就是说从小到大经常有人跟我说我适合去当模特，这回就真的被专业搞这个看上了，还挺受宠若惊的。以前在学校里边很多人都说我第一眼看上去特别高冷，因为我个子又高嘛，然后走路的话就是有点带风的那种感觉，所以他们都说我走路自带气场，不敢和我接近和我说话。但其实我真不是嘞，有时候毫无波澜的情况下，他们就会以为我冷脸。出去拍照的时候，如果碰上那种比较高级的展，就会一下子像换了一个人一样进入一种模特的状态，表情都冷艳高级起来了。但平时生活里我就是一个快乐小狗。嘿，拜拜。